大家好，我是小杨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道家常料理——日式照烧鸡腿排。鲜嫩多汁的鸡腿排，淋上特制的照烧酱，简单美味又下饭。首先倒入酱油150cc， 味淋200cc， 米酒150cc， 糖100公克。将洋葱切成块状，放入搅碎机搅成泥状。搅成泥状后，将洋葱泥倒入调好的酱汁中，稍微搅拌均匀。接着将鸡腿排断筋，然后轻轻地敲打，让鸡肉在下锅煎的时候不会卷曲。平底锅中不需要放油，直接将鸡腿排放入锅中，小火慢煎，煎至金黄酥脆，就可以起锅备用。将调好的酱汁倒入锅中煮滚，再取适量煮滚的酱汁放入煎好的鸡腿排。稍微摇晃，让酱汁能均匀地吸收。待酱汁收汁呈现浓稠状，就可以将鸡腿排取出。接着准备配菜，将番茄和节瓜切块，放入洋葱爆香，节瓜、番茄翻炒均匀。加入意大利香料调味，再翻炒均匀就可以上盘咯。淋上照烧酱，撒上白芝麻。这道肉质鲜嫩多汁、咸香美味的日式照烧鸡腿排，你也可以来试试看哦。